头两个香蕉，咱们能点赞的咱们帮小伙点点赞好吧，手里边有小红心的咱们帮小伙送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就行了，我不需要太多的哥哥姐们。今天吃的是鸡腿炖土豆啊，给这些爷爷奶奶，然后吃的是鸡腿炖土豆。看看这量啊，就是说咱们给这量好不好，好的朋友咱们可以打个好啊，就这量，然后这个盆子就是一大盆啊，一大盆，家人们就是这样的，咱们都会让他们吃饱的，你们也放心吧，都会让老人吃饱的啊，都会让爷爷奶奶吃饱的。今天是一个馒头啊，一个馒头，然后是两个香蕉啊。今天呢咱们直播间现在还有7000人，首先小伙呢通过这个平台祝愿直播间的天下的母亲节日快乐啊，祝愿你们母亲节快乐啊。一个馒头一碗菜啊，还有两个香蕉，青菜切一下，你们放心吧，我做的每一道饭都是熟了的啊，都是给爷爷奶奶做熟的，你们也放心吧，好吧。来这边来，弄来挖来。来这边来。感谢咱们直播间所有的哥哥姐姐们，谢谢你们了，咱们有小红心的朋友咱们走个小红心支持一下好吧，哥哥姐们啊、哦、这饭有营养是吧，就说咱们打饭速度快不快，快的朋友咱们打个快啊。感谢我音乐姐姐送的礼物，还有我张毛哥哥送的大这个淑女姐送的小红心，没有点关注的左上角呢给小伙留个关注，小伙是来自河北邯郸的，今天呢是给爷爷奶奶做饭的第四个年头了，每一年的都会换一个村庄啊，给70多岁以上的爷爷奶奶提供爱心餐，已经提供了小四年了啊，小四年了。一会儿打完饭了，我让你们看看这些爷爷奶奶，好吧？啊，有的说你每天靠什么来坚持这件事儿吗？我给你们说一说，我靠什么？每天了，我就是靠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一点礼物打赏来做这件事儿，将近小四年了做的啊。来，来，慢点啊。有机会了呢我会去更远的地方然后做更多的事儿，你们给我点点赞好不好，叔叔阿姨们啊，一起往屏幕上点点赞，我数个一二三，咱们一起往屏幕上点点小红心好吧，啊，然后能点小红心的咱们点个小红心就行了好不好，啊，一起点个小红心啊。对，你们给我点个小，这么热的天给我点个小红心就行了，往屏幕上咱们一起点点赞就可以好吧，啊，有一个粉丝打了个说猪吃的还是狗粮，
我没办法评论你，我不知道你是哪个地区的哦，不知道你是哪个城市的，我们是中国人，请记住这句话啊，谢谢了。这是中国，我是中国人，咱们做的是中国饭啊，谢谢了。我感觉做这件事儿，叔叔阿姨挺有意义的。为什么呢？第一呢，自己也涨点粉丝；第二呢，也让村里爷爷奶奶然后吃到咱们爱心餐了。然后就是这样的。如果说我们有目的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就是我在自己涨粉的时候，通过咱们那个抖音平台，小伙呢也让村里边的爷爷奶奶吃上咱们的爱心餐啊，就是这样的。然后我们是不收费的，叔叔阿姨直播间，5000来人，我们是不收米的啊。你们一起给我点点赞就行了，能点赞的咱们。一起点个赞，然后支持一下小伙儿，好吧？能点赞的一起点点赞，支持一下，好吧？啊，来，来，走。对，你们一起给我点点赞就行了，能点赞的点点赞，好不好？我平常也是吃面条大锅菜，今天为什么吃鸡腿炖土豆呢？我跟你们说一下，今天是母亲节，如果说没有给母亲打电话的，拿起你的手机给自己家的母亲打个电话，好吧？在外边游，在外边打工的游子，拿起你的手机记得给家里边打个电话，今天是母亲节呢啊。今天是一个人一碗鸡腿炖土豆，然后呢两个香蕉一个馒头啊，今天咱们的伙食是。来，齐了没有？齐了，拿两个碗给他舀点，我们自己盛出来点，那齐里边拿，看有碗没有。别盛了，一会儿我拿碗吧，一会儿了吧。他们谁还吃，让他们过来打来。可以啊，不许往家里边带啊、哦、来，不够吃的过来打啊、哦、谁不够吃的过来打。谢谢你们，谢谢咱们直播间所有的粉丝们，咱们能点赞的给我点个赞就行了，就往屏幕上给我点个赞就行了啊、哦、有小红心的朋友咱们这第二碗啊、哦，第二碗粉丝咱们打一勺行不行？这是第二次了，粉丝们行不行？这是第二次咱们打一勺，因为第一次打的量都不少了，咱们管他们吃饱，但是咱们不能浪费。这是第二次咱们打一勺啊，打一勺，如果说打两勺的话，真的真是